我身上有什么东西吗？哎，他怎么今天就过来了？惊不惊喜？你能不能把最后一个字先去掉？挺挺挺好的呀，很美呀、啊。怎么了？什么情况啊？怎么助理连艺人家们都不让进的呀？我想让他尽快适应助理工作，所以让他今天就到岗。 大姐，那你也得提前跟我说一声啊，是不是？是你自己要的人，提早到岗了，你不高兴吗？一定是打开方式不对，再开一次。韩老师好，进来吧。 我去洗漱，你随便坐。好。 小猫咪啊！没想到你还养猫啊！我捡的，但又过敏，又加上常年不在家，根本没有时间养它。我已经找好人了，一会儿你跟我去寄养。 吃了早餐再走吧。虽然对她脱粉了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这身材真的是天生的衣架子。就算简单的衣服穿在身上，看起来也非常的人模狗样啊。但是，嘿嘿，哎，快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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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呀！你吃早饭了吗？ 我吃过了，真吃过了，我真的吃过了，你快吃。哦耶。 很好吃，谢谢。不对呀、啊，老板说这个辣椒很辣呀、啊。我吃好了。啊，你不再吃点了吗？不吃了，太油了，得控制量。我去收拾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。生菜很好吃，别浪费了。 情报有误，韩晶不发了。嗯嗯、生煎有点咸，我口渴。完败啊，韩晶。嗯